啄木鸟找虫吃。嘟嘟嘟，我会发出嘟嘟嘟的声音，你能猜出我是谁吗？我是一只啄木鸟，我啄树找虫吃。我每天在森林里飞来飞去，忙着找小虫子给我和我的宝宝吃。让我飞上去看看。我用锋利的爪子紧抓树干，再用尖又强的喙快速地啄虫。一只只的小虫子都被我啄住了。救命啊！是时候回家了，我的宝宝一定很饿了。快吃吧，宝贝。我再去找些食物给我的宝宝。